这样一个蒙古包需要多少钱？给你们说一个秘密，就好奇这是在干什么呢？我们要装修一下蒙古包啦，请的这个特别会弄蒙古包的叔叔，大家就期待蒙古包的焕然一新吧。然后动土我们也是要看日子的，今天是看好的日子。动土除了看日子，我们还要放鞭炮，鞭炮已经放过了，我们还要吃油炸糕。吃完油炸糕以后，给我们带来一些好运。经过3天时间，蒙古包已经全部收拾好了。很多人问我们的蒙古包里要怎么照明，看半景天窗，就是这样的。这已经是下午5点了，里面是很亮堂的，只要太阳不下山，它是不需要电灯的。我们的炕已经彻底铺好了，它是可以睡人的。这地方放个火炉，冬天的时候取暖。然后这个椅子呢，来客人的时候坐的。给你们说一个秘密，就是在蒙古包里面最抗潮的东西是什么呢？就是簪子，这是手工打的簪。其实我们的蒙古包外面也有一层簪，不管是蒙古包的包衣呢，还是蒙古包的这个防风罩，其实它都没有这个簪子重要。这个簪子才是蒙古包的灵魂。这个蒙古包最贵的就是里面这个哈纳伞，其余的东西都很便宜，几千块钱就可以做一个蒙古包。这个哈纳伞呢是后加的，所以它的造价比较高。这个哈纳伞也看你用什么木材，如果你用就像这种原木好的木材，它就相对应比较贵一些。整体这些木头需要2-3千块钱吧。蒙古包这个东西呢，它是很有代表意义的，住进来也是很舒服的。你看我们改造以后，地变得更大了一些，更宽阔了一些。很多人问这个蒙古包有没有隔音效果，其实蒙古包的隔音效果并不好，夏天的时候牛在外面吃草它都能听得到。但是呢，以前的蒙古包呢，周围它是没有人的，它是一望无际，谁都跟谁吵不着，所以的话不存在这个吵不吵。还有的朋友问防狼吗？为什么我们会在蒙古包旁边堆一个火呢？狼是怕火的，所以过去的话，它看到有火有灯光的地方，它是不会靠近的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一筐是什么东西，这一筐是晾晒的干肉啊。这个筐本来是用来解牛粪的，现在晾了干肉也是有所用处了啊。虽然你们可能看这个炕不大，但是你们看到了吗？我1.7米的个子，我躺在上面，基本上就占了那么一点点。我要是往这儿睡的话，这边这儿睡俩，那儿睡俩，这炕上一定能睡4个人。所以说过去的蒙古包有这样一个炕，横着睡的话能睡10个人，这就是我完美的蒙古包改造。